具大联盟。Hello， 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一起来玩萌鸡小队的新玩具。朵朵，你想好周末去哪里玩了吗？我还没想好呢，你呢？森林里新开了一家游乐场，要不我们一起去玩吧？好呀好呀，我好久没玩滑滑梯了呢。走吧，我带你过去。欢欢带着朵朵很快来到了游乐场。佩奇，我们要买2张门票。好的，2张门票一共100元。买了门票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进游乐场玩了。哇，好大的滑梯呀！滑梯的左边是一棵大树的造型，下面有一个齿轮，转动齿轮，我们可以把中间的升降梯升起来。我们让欢欢先来玩滑滑梯吧。先乘坐升降梯到楼顶。哇，好高的滑梯呀！欢欢是男子汉，才不怕高呢。朵朵，刚才的滑滑梯真好玩，从很高的地方咻的一下就滑下来了哟。听欢欢说完之后，朵朵也迫不及待地来玩滑滑梯了。游乐场还有一个跷跷板，我们让朵朵和欢欢来玩跷跷板吧。欢欢，我口渴了，想要喝汽水。好的，我去买汽水，你在这里等我回来。哎呀，欢欢，我们错过了森林末班车，这可怎么办呀？朵朵、欢欢，别担心，让我来开校车送你们回家吧。那真是太感谢你了，兔子小姐。